sing about a holiday. The happy holiday. Sing about a holiday.拍照忘记了。OK， 嗨大家，今天呢是我们 Vlogmas 二。那我们今天呢是周末，然后我们这一周多放，我多请了一天假，因为我们决定去滑雪。I don't usually cry at all, but why is it always close? Ranging from.南方的孩子看到雪还是会内心非常非常的澎湃，对吧？真的还是觉得哇好美哦，真的好美啊。大家 Where I'm going isn't far, but in case I go, no need to be stressed, gotta take it home, it's there. 朋友们，我们终于到了。那现在第一件事呢，就是帮椰子涂脚。他从来没有玩过雪，也没有在雪地里来过，所以我们怕他脚冻住呢，就跟他买了一个的那个防冻膏，然后现在再给他涂。还蛮香的，他的起司味的脚现在变成薰衣草味。因为可能是太久没有看到雪了，所以一看到雪整个人非常的兴奋，觉得来到了另外一个地方一样。给大家看一下，真的超级超级超级美。Christmas spirit, I would like to see you dancing. Come on, take a first step. My love is gifted for you to help you through the river. I know you went through life. 我们今天第一天到嘛，然后就想说随便找一个吃饭的地方先吃点东西，然后再回我们租的这个 Airbnb， 然后就来到了这样子一个雪场，1960年奥林匹克举办的地方。这种高级赛道，当然。我是绝对不会上去的。嗨，我们刚刚吃完饭，然后在开去酒店的路上，中途看到，就是因为 Lake Tahoe 嘛，它是，哎呦，因为 Lake Tahoe 它是沿着它的这个湖。沿着它的这个湖建的嘛，所以说我们就现在停下来带着狗，想要让椰子
在这雪地里跑一跑，因为叶子从来没有在雪地里玩过。然后我在网上看到说柴犬非常喜欢雪地，所以想说带它来雪地里玩一玩，看它是个什么样子。그러진밤침대에누워핸드폰만보면또하루를보내오늘같은날산책이라도大家看一下这边真的太美了，虽然说真的非常非常冷，但是下来玩一下真的非常非常开心。然后我的狗发疯了，来跟大家实时报告一下，我的狗第一次来雪地，之前不走，现在发疯了。They wanna take me away, throw me in the backseat, rainy day. Made me promise I wouldn't say. If it was up to me, you know I would've stayed.早上好，大家。今天呢是我们来 Lake Tahoe 的第二天，现在是早上7:17，然后我们今天准备起一个，接着起一个大早，然后出去滑雪。但因为，但是因为我太久没有接触过冷空气了，昨天。他昨天这边是最冷的一天，就是-12还是16度，我不记得了。然后晚上暖气就开得特别特别足，然后这边的话就一定得开暖气，在冬天的时候，就如果你把暖气关掉的话，他们这个就是水管会容易结冰堵起来，所以说就有点讲真的有一点点不太讲真的就有一点点不太适应，就是在太温暖的这个。就开暖气开太足的房间里睡觉，所以整个晚上都没有睡好。But 那是 It's OK， 我影响我今天要起来出去玩。Your Christmas spirit, I would like to see you dancing. Come on, take a first step. My love is gifted for you to help you through the river. I know you went through a lot, but why not take a second shot? Hey, gingerbread man, where's your Christmas?然后再走上去滑，因为整个停车场冷到我嘴巴都说不清楚，停车场已经全部都停满了。今天的温度是大概-9度的样子。真的朋友们，我们有点这走到有点没有尽头的样子，给大家看一下前面的路，就是看不到雪场的样子，现在还
走开，杀人犯，走开。OK， 因为我们没有办法去滑雪了，所以给自己安排上了一个雪上摩托车的活动，我们现在就要去参加了。我们可以先你又不骑？谁说我不骑的呀？等一下我就来驰骋雪场。我们去 check in 的时候给了我们一个叫 hat socks， 其实就是一个黑头套，超级搞笑。我头是太大了吗？啊！对呀。Your head.